是我们团队的努力嘛，就是大家伙的努力，队友的努力。我们没有考虑太远，我们就是一场比赛的准备。未来迷人绚烂，总在向我召唤，哪怕只有痛苦作伴，也要勇往直前。我想在那里最蓝的大海扬帆，也不管自己能不能归还。失败后与光环，那是懦夫的表现。只要一息尚存情，握紧双拳。一步打吧，那个一场一场打，前几名的球队，都咬得比较紧。完了之后，我们就是一步一步打好我们的比赛。我们应该有这实力能，做好我们自己。我们的城市是，我们的球队是，我们的目标是，我们就喜欢。